脸书粉丝专页昔日香港分享一张女星的照片，写说这是刚出道的王静雯，一头俏丽短发，还有一双电眼。有网友越看越眼熟，留言说这真的好容易跟王菲搞乱哦。你以为是不同人吗？不，他们是同一人。1989年出道时，以王静雯发片，这些网络都查得到的讯息，网友突发奇想，问 ChatGPT 该如何分辨。ChatGPT 说，他们外貌和风格不同，王静雯脸比较圆，五官立体；王菲比较瘦，五官细腻，唱腔也不一样。网友看了简直笑坏了。那我们上街问问民众，光看照片怎么分辨呢？长得很像王菲。OK， 两个都长得很像的。对啊。觉得他们是两个不同人，还是两个是同一个人？应该是不同人。然后其实王静雯跟王菲是同一个人。啊、oh。左边不是那个SHE 那个吗？王静雯跟王菲是同一个人吗？对对对，知道这件事吗？不知道。没想到记者意外捕捉到野生尤安顺。就王静雯就王菲不是吗？你怎么知道？我这个年纪怎么会不知道？同样沿用艺名和本名在演艺圈活动的，还有哈林、庾澄庆。我们就来问问看 ChatGPT 怎么分辨哈林跟庾澄庆呢？来看看结果。ChatGPT 说，庾澄庆的音乐风格偏向抒情，而哈林比较多元化。奇怪，两个人不是同一个人吗？不止音乐风格不同，他还说庾澄庆有参与主持工作，在娱乐圈有广泛知名度，哈林则是在音乐界活动更多，注重和乐迷的互动，实在让人看了啼笑皆非。怕我自己会越山，难道是时代的眼泪？人工智慧 ChatGPT 太现代了，也没有完全了解演艺圈历史。 TVBS 新闻综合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